开始了。嗨，大家好，今天呢，我们人又回到了猫下去，因为上一次拍了一支影片嘛，对不对？就是他有举办一个2倍大的大胃王，那他举办这个挑战之后呢，反应非常的热烈，他几乎每个月都会举办一次了，他就是变成是每个月的第2个礼拜二都会举办一次这种2倍大的挑战，然后他一样就是报名费是500块，然后最快的话呢才会获得他们5000元的餐券。那因为上一次我有做抽奖嘛，所以我希望我之后每个月都可以把5000块餐券赢过来，然后给大家做个抽奖，大概是这个样子。好，那今天这个2倍大的卤肉饭，希望可以挑战成功。好，那我们赶快进去吧 ，Let's go。那这个的话是我们的计时器。那等一下的话很简单，是看到2个手手，我们就是放上去，我会亮红灯、绿灯，然后绿灯亮完之后，你手放开开始计时。然后等到你全部吃完，那吃完定义就很简单，就是吞上去。对，吞上去之后就再放上去。对，那它计时就会结束，那就是你的成绩。好，那因为今天的这个挑战的话呢，哇，太久没来了，完全忘记怎么用，再请他教我一下，用这个魔术方块叠杯的这个装置啊。然后，对，再测一下。好，会了。那今天这个2倍大的这个卤肉饭的话呢，它的限时是12分钟，感觉第一次他们是抓20分钟啊，发现说好像大家都吃太快了。对，等一下他们就会制作好，然后我们再看一下这个2倍大的卤肉饭有多大吧。好，那因为餐点已经上桌了，然后刚店员有让我放凉一下，这样挑战才比较安全一点点。现在今天有人来挑战了吗？目前有4个。哦，所以也是放在你们那个板子上面这样。对。它最快现在是多快啊？目前是2分。啊，这么快？多钟。哇，有压力耶！我今天原本想要帮大家赢餐券来做抽奖的啊，然后那其实也没什么战术，反正就是像这种吃快的就建议大家不要模仿因为蛮危险的。然后就准备一下我的水。很紧张超级紧张。绿灯了。Think I've been here before. I know that I must have met you in a past life. Got my heart on the floor. Go slow. Keep me falling for you all night. Tell me now you're the one.我的第2餐，谢谢。刚点心吃完，现在吃正餐。吃正餐 ，OK。加点的这个3明治来了，因为肯定吃1份不会饱，所以我们就吃2份。然后对，赛后分析，刚讲到一半就一样，它这个饭也是跟上一次排骨饭一样压得很紧实，所以导致说饭都粘在一起，所以真的要加一点水会比较来的，吃的会比较顺啊。哇，感觉如果要再吃的更好一点的话，应该是刚开始就把水先倒进去了，让它饭吸一点水，所以可能它就不会那么烫，然后也更加的滑顺，更好吞。那其实像这种吃快的话，就是真的建议大家不要模仿，因为这个蛮危险的。好，那我们就静待加音吧。好，那我们来享用它的这个3明治套餐，也是没点过。上一次我点了他们的面包，然后这次来点看看他们的3明治。它感觉是放了那种火腿跟沙拉跟蛋，太阳蛋的那一种。番茄的汁非常的多，然后它感觉是撒了一点点的特殊酱汁吧，所以它味道有点酸甜的。然后太阳蛋是我觉得恰到好处吧，对，然后
这一份的话好像是380的样子，来吃一下它这个面包皮。稍微烤过，还蛮厚的。难得看我吃一份餐点居然在咬，是不是？薯条很脆，来蘸一下他们的那种沙沙酱、塔塔酱，不沾比较好吃。我比较喜欢马铃薯本身的那种味道。好，那我们就把这一份餐点吃完。耶，吃完啦。那么今天呢，目前是领先的啦，领先第2名大概1分钟左右啊。希望到他今天营业结束的时候，我还是可以保持第1，好不好？啊，那希望下一次，因为这支影片真的实在是太短了，然后我就把2支影片合在一起，那我们就下次在原地方集合，好不好？拜拜。Hello， 我又回来了。那这一次呢，一样回到了这个猫下去。这一次它的这个挑战呢，原本他们不是都是每个月的第2个礼拜2会举办这个大胃王嘛？那结果他就把它改成是在端午节举办，所以应该是今天算是连假嘛，所以挑战的人应该会比较多，所以竞争也会相对来说比较激烈一点点。然后这次的话，一样就是先付报名费，那他这次报名费变成是555，比平常多了55块啊。这次的话，我们是吃一个龙舟的船，然后里面会有很多粽子。限时是12分钟，如果吃完的话，就可以进榜单吧。好，那我们赶快进去看一下挑战情况吧。Let's go。然后呢，这个是计时器，是它的用法就是手按下去的时候，它会2个灯都亮，对，然后一放开，它就会开始计时，然后就闪闪闪闪闪。好，然后是就吞完，然后嘴巴张开，没东西再放，就是反正就是整艘船，我看整艘船空的，对，然后呢，你就拔完旗。哦，要拔旗，对，拔旗才能再按，对，拔旗。哦，这次规则改拔旗，对，就是这是一个，就跟这个龙舟的这个概念是一样了。对，就拔旗，好，然后再按，然后它就是可能要轻一点按，不然会爆掉。好，谢谢，好，没问题。餐点上桌了，那这一次呢，哇，非常的特别，它是2个很香的肉粽，它刚一上来的时候就是那个味道非常的香啊，然后它旁边有这种辣酱，他说会辣，所以我觉得，吃快的话被辣到好像不太适合，所以我就不加了。除此之外，它旁边还有放很多的那种香肠，然后它是已经把它切好，它上面还撒了一点切丁的这个牛番茄。然后呢，我稍微等它凉一下之后再开始挑战，祝我顺利。好，那我差不多准备好了，结果在我刚开始要准备挑战的时候，就遇到了 Dining Bros 非常强劲的对手。等一下我应该也会侧拍一下他们，然后他们现在是在侧拍我，等于是说我先挑战。那一样就是吃快的话，就是会吃的比较不美观，然后相信也建议大家不要模仿，因为其实还蛮危险的。好，那我就先按着，好不好？好。Just one glass in, you're already on my mind. When it gets late, I always realize that I need you. Are you thinking about me too tonight? It's no secret, all my friends already know. There's no reason to hold it back, I let it show. All my feelings, are you thinking about me too tonight? Your hands around my waist, just let the music play. Like a drug, I am hooked on you. Sweeter than summer wine, baby, just hold me tight. Like a drug, I am hooked on you. And that makes me say, oh man, you make it feel like paradise. Goddamn, I think I'm gonna lose my mind. Oh man, you make it feel like paradise. Paradise. I'm taking a mental picture in 好， my 刚刚 mind. 1分18。好，谢谢。因为哇，这个挑战实在很多可以讲，我等一下插一插再跟大家讲。我原本以为它这个可以就是一拆下来，然后它就会分离，我也以为它是那个，对，它们粘在一起的，所以变成便当盒了。其实还蛮有趣的。我觉得我可以做更好，不过每次都是
一定要挑战过后，挑战一次过后，你才知道说下一次要怎么样进步。对，希望可以成功。然后给大家抽奖，好不好？好，那我们等下就看一下 Dining Bros 怎么挑战。对啊，因为就是在这个沙沙酱，因为它很多那个番茄，我就卡比较久，不过也算还蛮开心的啦。就是目前应该是成为最快的，然后目前榜上就只有一位，那我应该是占据第一。哇，太可惜了，5000块，飞走啦！对不起大家，我尽力了。下个月还有啊？下个月，我上个月对赢5000嘛。对啊。原本想说赢1万给大家抽，哇，可惜。然后因为其实像这种，我觉得有时候就像你说的，因为刚刚我们在讨论，对，因为我是先挑战嘛，就是18一分18，然后像Dining Bros的意思是说，就是17秒的时候，你就直接拔起来就对了，反正就不管怎样。对，就看店家的判定。其实蛮多场好都是刚好蔬菜吃的真的太干净了，但也是有不干净啊。像有时候鸡翅，像这种鸡翅比较难判断，所以对啊，下个月再见。希望明天还有这班。啊，这实力太相当了，所以其实对啊，真的就是前后的差别，对。挑战完啦，哇，实在是非常的对不起大家，没有赢得5000。对，然后今天的花费是954。好，那讲一下心得好了，因为其实刚真的是吃太快，然后其实吃快真的是很难去品尝到食物的美味啊，所以其实也不太推荐大家参加这种快食比赛，是参加兴趣的。好啦，那今天也算是不知道讲什么突然有点那个心情有点小失落。好啦，那下次再加油嘛，好不好？那喜欢这种大王挑战系列，记得铃铛跟订阅给它起了，我们就下次再见，大家拜拜。